鲈鱼一尾。这个好像不太有趣，因为我钓到正好1斤10号都好了。三指下，哇，厉害啊，厉害啊！今天不晓得为什么教会办了一个钓鱼的活动，邀请我们来参加。我们跟小新就一起到这个钓鱼池这里来参加这一次的钓鱼活动。但是呢，可惜的是今天天气并不好哦。大家也知道下雨天哦，台风的前夕，这场地看到很多很漂亮的锦鲤鱼在池塘里面游泳啊，游来游去。可是池塘的水快满了。今天钓鱼场地的旁边有一条小溪流，那小溪流的旁边有非常多的小水洼，小水洼里面有很多的长臂虾和黑壳虾，看起来都非常的有活力哦。恳请订阅，订阅是人类手指灵活的关键，动动您的手指，右下角订阅一下吧。这是我们今天钓鱼的场地，教会把整个池塘都包下来了。那这个附近的环境是依山傍水啊，如果是晴天的话，一定非常漂亮。可惜今天是一个下雨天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即使是下雨天，现场还是有很多人来参与这场钓鱼的活动哦。教会的人真是非常热情。我小4年级，长得比较早而已不能算说比较早，是长得比较早。你们有钓到吗？你有钓到吗？有。刚刚那是你钓的啊？太厉害了。钓具也不一样。和你钓的比较特殊的钓具，很少看女生对。我也不知道，他从那个婴儿时期、幼儿时期的时候就很喜欢。对啊，我也不知道。对，以前都是捞假的那个塑胶鱼，结果他不愿意走啊。记得我小时候也跟我叔叔到处跑，差不多钓溪边，那还蛮好玩。对，然后后来玩到海钓，还用那个小卷轮这样子。对。但海钓那个成本还比较高，那个不喜欢钓鱼的话，无论刮风下雨都没办法。哦，对啊，都没差。喜欢钓鱼的都一样，发烧友。钓鱼那个什么天气都可以钓鱼。弟兄，你就很幸福好了，女儿陪着你。对啊。一般通常小孩不太会喜欢陪着去钓鱼啊。对。大家钓风都不错。没想到说天气这么不好，我听人说是下雨刮风会有影响。哦，没有。不一定，其实是看鱼种，而且看有没有味。对，今天可能这个没有味，就比较会吃。太热也不吃，太冷也不吃，所以就不一定。而且它每个地方挑，就鱼喜欢吃的食物也不一样。但是有时候因为胃习惯，它都会而且还有特别先让它发酵一下，所以它比较香，比较喜欢吃啦。像这种鱼食会让你允许要带一些自己。可以啊，都是自己准备啊，但是它有限制，有些饵不能用。比如说它有限制一些用粘粉，或者是它会让鱼消化不良。但是有些鱼在水面游，你看很明显它身上都有伤了，而且有细菌的那个霉菌滋生。那个就要治疗。不过这里算是不错，因为它旁边有溪流嘛，它所以要抽那个自然的水，就是溪流的水来那个换补充就好了。你们为什么会开始拍影片呢？拍一些钓鱼啊，拍一些他自己写程式啊、学习的过程，主要是他的生活记录啊，真好，就是我们都还蛮满的，很丰富的，就是6日都会有一些活动或者是课程要上，要有有空出来拍影片、拍钓鱼，好钓到了，哇，好厉害！这样你先忙哦，我去跟其他人聊聊天啊。噔噔，放下去又中鱼了，中了，这个就有了。厉害！就是那个要用小一点的饵啦，不然饵用太大。
哇，很厉害哦。厉害哦，妹妹是几只的？我又钓不到了。大哥，请看我们之前沉底钓法教学影片，就可以钓得到鱼哦。这里钓鱼还有免费的卡拉 OK 可以让你听，保证让你耳朵不无聊哦。这是我唯一今天钓到的一只鱼而已。班长没关系啊，有大就有小啊。小鱼不中不来靠的话，就表示没有鱼啊。有小鱼船大鱼就会吃了，然后大鱼来小鱼就吃了。够鱼的。不要那么长，它深度不够，收到，那就是缺少到达处理跟我们钓跑间不一样，也是它要慢的。处理因为它还没有吃下去，鱼要就会动。因为处理比较敏感，它在碰到了就会动。它这个鱼要跑间是要它吞下去多久才会动，所以它的讯号是不一样。马上就学会钓到鱼了。你要小的才会好钓，大的上重，捞出来啊！哇，这边又钓到了。然后一次拉起来要顿2下，这2下第二顿的时候它就逃到了。谁的母线断了啊？都是大队吞到来认领啊！在那个水中间的一个位置中第17只。不会啦，那没关系，钓鱼本来就是这种。钓鱼本来就是这样子啊。风快要来了，雨一直下，风一直吹，鞋子里面都是水，全身又湿又冷，真是难过。你们不习惯啊，可能你们先习。哇，妹妹你好厉害哦！抽成花生米会吗？抽成小汤圆，小汤圆会抽吧？不会，不是。你可以暂停，你好抽就好。你可能不习惯，抽成小汤圆会吗？那个叫大汤圆。汤圆你知道吗？没有，这更小的小汤圆，小汤圆那里对，挂钩，把这钩子给它包住。包覆住，好，上面捏一下，捏成一个道，不是，就捏一下就好了。好，就这样子，拿走了。呀，鲈鱼，加油！今日钓鱼冠军，小心！
好，好，谢谢您的收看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小铃铛，或者留言跟小新一起聊天哦。